看见就是地下全都是水，然后这个洗衣机倒着。倒在哪里啊？就是倒在这个地方，直接趴那了，这个管子都是断的。它从台子上翻下来了。对。家里什么情况？家里都是水。孙先生通过杭州宏邦房地产代理有限公司租了这套3楼的房子，用作员工宿舍，租期1年，月租金4200块钱。去年12月入住。阳台上的一侧砌了一个大概20厘米高的平台，上面放了一台洗衣机。孙先生说，当时洗衣机从台子上翻了下来，洗衣机的管子和水龙头接口处断开了，房子里都是水。之前有没有出过这个情况？没有，半年之内都没出现这种情况。那当天洗衣机出问题，家里没有人吗？没人，因为这是自动洗衣机嘛，也不会像什么，因为用了半年都没出现问题，这次出问题了。那你觉得为什么会出现这个情况？这个问题我感觉就是要不他在摇滚的时候，这个管子，这个应该是接触不良吧，就是那个软化了这个管子，所以可能导致这个水龙头断开，然后再加上一晃，可能倒了。记者看了一下，这台洗衣机还是比较新的，能完全放在这个平台上，不存在悬空，旁边有个下水口。现场孙先生用洗衣机洗了2件衣服，脱水时洗衣机震动幅度不是很明显。孙先生说，洗衣机为什么会翻倒自己也想不通，当时水流出来后渗到了楼下，2楼也是中介的托管房，刚刚装修过，造成了一定的损失。地板还有那个楼还有墙面，然后还有那个煤头，这些都被变形了，变形了，所以说赔这些。然后电器是没问题的，检查了。赔款嘛，我说句实话，我也当时给他讲了，公司说只出5000，当时他预算的也跟我说1万多块钱吧，然后我就给公司报了，结果之后他又反而最后又说又多了点，然后公司说人家指认他刚开始第一次说的，他说要不你不说，要不你现在说完之后你再让我这，你们什么意思？来到楼下敲门，没有人回应。记者跟孙先生找到杭州宏邦房地产代理有限公司，有位江经理说，这套房子收过来的时候，洗衣机就是放在这里的，之前租客使用中也没有出过问题，包括孙先生也不是第一次用了。它可能会洗的时候它会动呢，然后可能刚开始不太注意，然后他洗衣服洗的次数多嘛，他可能一点点往外移了。那么这个事情谁都预测不来的，也没想到这个事情。责任上这个东西呢，那么说实在话，如果真的要说，那么我们可能也有责任的有可能这个洗衣机，那当时我们也没有预见这种事情。那么你说实在话，你在家里洗衣服，你也失去了一个监管的这个作用啊。江经理说，事情发生后跟孙先生沟通过，可以在垫高的台子这里加装护栏，洗衣机的管子和水龙头连接处也会加固安装。对于给楼下造成的损失，孙先生提出双方各自承担1半，自己也同意了。他跟孙先生一起去楼下看过，和对方中介沟通下来，维修要1万块钱，维修期间租客还有住宿费用。在那个漏水期间住了5天酒店，由他来承担了，钱已经付给人家了。那么后面还有个10天到15天的一个维修的这段时间，那么你在房子里维修是不是还要给租客再找个地方住？那么这个住处由我们来承担，把你的5天摊进去，把我们的10到15天也摊进去。那总价多少钱呢？我们粗略的按照10天来算的话，装修费用加上住宿费用12000多那个样子。双方沟通后，孙先生同意承担5500块钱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